哎呀，今天呢要去拍一个改造，可能偏宫廷萝莉风，因为我今天要拍的是古娃娃团购的照片。宫廷风喝茶配曲奇好像蛮适合的，所以就决定是这样的。这个垫肩也太宽了吧，好好笑，我可能要去把它拿掉。今天那也可以跳，不行，好狂，太狂了。是可以试穿吗？还是要直接选？会直接选，因为试穿比较麻烦。好，里面的内搭给你看一下的效果是是。我想要露肩这样。那你就可以这个裙摆会这样子，就是翘起来。它会蓬起来，是不是？好难哦，我没有穿过，就是绕领的。对，绕领的话，就看起来会有一点小肉相间那种性感。好像是这件吧？对，这件比较好看。一二三四，哪一个好看？我要露肩。好啊，那就露、啊。跟戴手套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没问题。好像有点奇怪。要帮忙吗？要。我进来喽。老练。这样是正常的，因为他们也有衣服，都会说。K。好像不错哟，吓死我！找得通吗？好像还可以啊。不用太多颜色，淡淡的，对。就用粉饼遮一下，其实我觉得底下还是要用颜色遮一下。会加滤镜。你的意思说不用怕太仔细吗？我以前都会想说，不行，要自然，所以就相机，然后再修什么的。然后我发现直接用美颜相机随便拍了，反而效果大家比较喜欢。就是它真的是综合了大家喜欢的那个现代大家喜欢的美感，就是比较轻松，然后那个赞数也比较多。我就想说，我以前搞那么久干嘛？就觉得我们追求的那个真实，然后又有修饰过的那种感觉，反而没有那么多人。那你觉得我有差很多吗？我说跟赵薇。我想一下，我觉得鼻子比较尖，鼻子比较尖。对，你的影片看起来鼻子没有那么挺。现在觉得鼻子好尖哦。对，可以画淡一点没关系。就觉得你鼻子好挺哦。那你下巴为什么有点蓝蓝的？我不知道哎，我早上化妆了，所以。我会蓝蓝的。它是沾到什么吗？没关系啊。你一直说，拍起来，看不到，害我都失去了工作的热忱。萝莉塔是什么意思？它原本是一本书的名字，反正后来呢就变成一种时尚风格的名字，就像歌德的像公主一样很梦幻的感觉的衣服，有点像是那种古典主义的，然后慢慢演变的后来日本这种服装名字就是归类成萝莉塔。当然你穿衣服也是可以混搭的，所以它的界限也是没有太多的局限。统一来说的话会说是很多蕾丝的或者裙子蓬蓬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比较萝莉塔的感觉。萝莉塔化妆就是腮红比较重，对，就感觉到粉嫩可爱的感觉，然后在鼻头跟那个下巴都画粉红粉红的哦，那样子很像就是有点害羞的感觉，嗯，你觉得自己变可爱？有变可爱，好像变某种可爱的小丑，小丑吗？就是小动物之类。我现在有看你的影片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这个好像我有看过影片耶，是哦，就是你有一期在自省自己，这个都没有拍影片是，对，我就觉得哦，这个 YouTube 好认真哦，还会自我反省哎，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是政治。
重画你的眉毛哎。眉毛怎么了？我还可以再贴满一点。不用不用。好的，为什么我们这次要拍这个改造呢？就是因为要来拍我跟古娃娃的挖 cookie 合作的团购，所以经过这么多年，我对他的喜爱，他终于来找我们合作了。宫廷喝茶配饼干，YJ 特别组合优惠是两盒曲奇，一盒古朗尼。有在看我 IG 的人，应该就会知道我常常就是收到这个，然后就觉得很好吃，几乎每个口味都吃过了吧，三个一组，989，买两组就免运。如果你喜欢牛奶，牛奶超推原味这个。跟一般的原味不太一样，超级香的，超级松软，不会干。我真的超怕这种会很吸口水，但它不会，我觉得很棒。而且它一进去是马上就融化掉，很重要。重可可，因为它都装得超满，所以很难拿出第一块。后来它中间就多了这张纸，可以很好的拿出第一块。曲奇它做的非常的松软，有时候运送可能比较暴力，所以就会比较水，但我觉得还好，因为一样好吃。这个组合第三样东西是古朗尼，它其实有综合版本，但是我吃完之后觉得我把扣打留给榛果可可会很开心。赶紧偷吃一口，超厚，它是上下是软的，然后中间是脆的。大家一定都有吃过金沙，对不对？我就是觉得金沙三颗装跟五颗装不够，我每一颗就是会马上把它吃光光。这个就是完全可以满足你对金沙的欲求不满，因为它中间是脆脆的，完全是那吃起来的感觉，很浓郁的榛果可可，然后外面是蛋糕体，有没有听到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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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真的很像有长毛狗狗在我身上，长发的那种狗。好像什么打歌服哦。对呀，我真的觉得很想把它弄起来。不要不要，太露。太露了吗？你自己要露肩，然后又说太露。就是露一点就好。啊，露一点。就是这样子，这样子就有了。想想超美，你看不到，你放开。这是这个，这是谁？他还给我一个超浮夸的蝴蝶。穿了通风水，这个，原来那个窗户是假的。对，那个窗户它外面是有一个通道可以架灯啊。No, no, no.